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雨，欢迎来到缤纷娱乐秀，很高兴能够在这里和大家见面。我们会每天准时的给各位带来最新的娱乐资讯。缤纷娱乐现在开秀，周深又发新歌了。2020年是注定不平凡的一年，突如其来的疫情让大家都只能够待在家里。好在有周深的声音，他用天籁般的声音告诉我们，生活还在继续，还要继续前行，希望就在下一个黎明。年初，周深参加歌手当打之年，在节目中给大家献上了很多首悦耳的歌曲，但是给人印象最深的就是达拉崩吧。周深通过自己独特的声线，一个人分饰五个角色，完整的还原了歌曲中的各个角色。这首达拉崩吧也成功的成为了神曲。2020年的六月底啊，周深发布新歌《花西子》，这首歌由周深演唱，方文山作词。方文山作为周杰伦中国风歌曲的词作者，在《花西子》这首歌里面依然保持了他的高水准。歌曲用中国传统的宫商角徽语来做编排，又加入到了中国的传统乐器埙，最后配上了周深空灵清澈、宁静淡雅的嗓音，整个歌曲给人的感觉就是完美。2020年的七月份，周深再发新作《卡布勒船长》，这次延续了达拉崩吧的风格，采用周深一生是多绝的方式，加上洗脑的旋律和主歌，总是能够让人不由自主的跟着摇摆和哼唱。2020年的七月十六号，周深又一次发布新歌《荒原星火》，看近几个月周深的更新速度，小编甚至都怀疑周深是不是一个 rapper。 在我的印象中，只有 rapper 才能够做到这样的高产，还是在不保证质量的情况之下，因此网上周深喜提新称号周更。相信大家也都看得出来了，周深最近的新歌大多数都是广告歌和游戏主题曲，虽然说是这样吧，但是在歌曲的质量上却丝毫没有马虎，这可能就是因为周深最开始火的歌也是一首主题曲的原因，2016年的那首大鱼。所以周深对于自己的音乐呢，一直都是抱着严谨的态度。周深就2020年拿下了网游《龙之谷二》和《古剑奇谭》网络版的主题曲，还有彩妆品牌花西子的品牌形象代言人的身份。在综艺方面，周深参加了《歌手当打之年》《青春环游记二》，最近也参加了广东卫视的《流淌的歌手》。七月二十五号，出道六周年的这一天，周深举办了自己的线上音乐会，用 QQ 音乐、酷狗音乐和全民 K 歌、酷我音乐、微视频等多平台直播的方式，为粉丝和听众带来了这一场“晚安，明天见”音乐会。2020年注定是不平凡的一年，也注定是属于周深的一年。人在面对挫折和磨难的时候，最需要的就是来自于朋友的安慰。周深的声音啊，就是这个来自于凡间的天音了。周深火了，周深也越来越忙了，还在给观众和听众带去温暖的同时，周深属于自己的时间也就越来越少了。这时候问周深他现在的感觉，这个小机灵鬼啊，可能就会回答：我太难了。周深近日发布了一个消息，这消息啊，不似乎平时与生米玩闹的风格，他突然的想法也是让人不禁的生了疑问，他到底在想什么呀？实际上这才是周深真正的真心话，以往他的心事总是藏在心里，不愿意表露，这是他的性格，也是他想要生米分享他快乐一面的做法。其实周深在表达出自己的心声之后，我们也应该思考一些问题，周深算不算一个合格的明星啊？我认为他不算，他太普通了，普通的就像是身边的朋友，感觉不到差距，却让人觉得感慨着他的天赋。周深是娱乐圈当中最独特的明星了，他的谦逊，他对生米，包括喜欢他的人，帮助过他的人，都一直常怀着感恩之心。他并没有因为自己出众的能力和天赋而感到骄傲，甚至他并没有表现出自己是一个明星，这样的周深只有一个，而他的粉丝也明白，正是这样的他让自己想要陪伴欣赏他的才华和人品，静静的欣赏他的歌曲，默默的在背后支持着他，给予他前进的动力。实际上无论是周深还是周深的粉丝，都是一个合格的表率。是啊，粉丝的存在不就是支持喜欢的人吗？不就是陪伴而给予动力的源泉吗？这种陪伴是周深应当珍惜，而他也非常珍惜的。这种单纯的喜欢似乎回到了那个年代，粉丝没有大肆的比对别人，也没有议论谁强谁弱，只是单纯的喜欢和支持，这才是娱乐圈最难得的清流。实际上周深的心声啊，只用了一句话概括，那就是路很长，但是因为你们就没有那么难了。可以想象周深从一开始的拼搏到如今付出了多少的努力，其中更高破了粉丝的支持、恩人的扶持，各种因素才造就了现在如此出众的他。而他也因为太过于出众了，面临了许多非议，出现了人妖等称号。明星也是有感情的呀，被伤害的他也会痛的呀，被爱的他也会感动啊。他们就是普通人，也向往着普通人的生活，能够爱这世间的一切，希望得到人们的认可。然而得到所有人的认可是不可能的，就算再优秀的人也无法做到，但有真正
真心陪伴的粉丝，其实他已经很开心了。他也很感谢恩人以及平台对他的扶持，而最大的恩人自然就非高晓松老师莫属了。若没有高晓松的慧眼识珠，现在他呀或许已经埋没在这茫茫人海间了。而平台对他的扶持呢，也是让他能够走到如今的地位的重要原因。他明白光靠他一个人是很难在这娱乐圈当中混迹的，正因为他明白，所以才展露出了自己感谢的心声。懂得感恩的人难能可贵。其实回头想了想吧，周深自出现在人们的眼中到如今已经有几年了，而这几年时间的种种，岂不是让人有诸多的感慨的吗？吃瓜不停，娱乐不断，感谢大家关注缤纷娱乐秀。如果您喜欢我们的频道的话，请给出您宝贵的赞，并且记得订阅我们，同时不要忘记了点亮订阅右边的小铃铛，这样就可以在第一时间收到我们的频道内容了。我们下期节目再见吧，拜拜。